哎呦，最近那个都不是很通畅。噗噗，噼里哗啦，哇哈哈，好畅快呀！胖叔你好讨厌，可恶，为什么你肠胃那么通畅呢？ Kate，我最近看了一本书，第一次看肠子的小心思，刚翻了10几页，就开始疯狂推荐。胖叔，这本书有那么好看吗？吃喝拉撒那点事儿，居然让全世界的读者看得放不下。哈哈，这书有毒有雷有屎尿屁，胆小者慎入。2014年德国最畅销图书，销量超过170万册，荣获读者选择奖金奖，是德国人居家旅游馈赠亲朋必备良品。肠子的小心思的作者，一位明明可以靠颜值，但偏偏要靠才华征服读者的德国美女，法兰克福微生物研究院医学博士，2次获得 Wilhelm Andals Frias Foundation 基金的支持。2012年，他的演讲《肠子的小心思》在弗莱堡科学脱口秀中获得1等奖，并在 YouTube 视频网站上被广为传播。肠子并不是一个只会放屁和排泄的管道，肠道组成了人体2/3的免疫系统，肠道受损，整个免疫系统都会处于崩溃边缘。肠子有自己独立的大脑，即使脑残，腹脑也能继续控制整个内脏系统的运作。所有器官都需要消耗能量，只有到了小肠那里，我们才能挣一些能量回来。正是小肠让逛吃逛吃的人生变得如此有意义。胖叔，我看书里写，如果肠道健康了，不吃药病也好了，皮肤变光滑了，身材更有线条了，这都是肠道默默为我们做的好事。是呀，想到还有肠子这样不求回报的深爱着我们，是不是感觉人生也变得更美好了呢？ Kate， 你有想过为什么吃进去的食物千奇百怪，拉出来的物体却千篇一律呢？金黄、暗绿、浅棕、深褐、养分蛋、香肠、牙膏、蛋花汤，不同颜色不同形状的粑粑，到底在向我们传递什么健康信息？我看作者是位德国是一位30几岁的美女博士，她通过在序中暴露其成长过程中的病痛，让我深刻体会到2点：久病成医，自如其人。每个人的经验都是独特的，正是过去林林总总的失败与那些小小的成功，让我们成为了现在的自己。作者亲历的肠道型皮肤病和耳闻的口臭男自杀案例，无不引领住他走向过去相对冷门的研究领域肠道和大脑的关系。当然，纯粹的科研理论不足以让一个90后萌妹子成为一位参透人间生死的医生，更不足以让一个学科受到全世界的关注。但是，幽默的说明肠子科学，接地气的语言表达方式和利他的行为动机，足以让他收获赞誉。为作者、插图师、译者点赞。书分为3部分，层层递进，分别对应的是肠子的1结构、2功能、3机制。第一部分，这是个有味道的世界。肠道是人体里独一无二的重要器官，它组成了人体2/3的免疫系统，它能从食物中汲取能量，它还能制造20多种激素。可是，我们的忽视，让肠子显得那么的孤单。我们每天吃喝拉撒，多亏了勤劳的肠子。不过，就其全貌，我们却知之甚少。一来，排泄物难登大雅之堂；二来，人体解剖生理学中的标本彩图实在让人不忍直视。为了让广大读者对消化系统有个宏观的认知，作者和设计师合作，轻松的比喻句加几张蒙版简笔画，就能让我们脑补出消化系统的全貌。总之，画风清奇，图片和科研结果告诉我们，做便器是违背天性的发明啊！大多数人习惯了肠子给予的一切，却未曾好好感谢，甚至端详他们。他们默默工作，承担住复杂的食物输入和始终如一的产品输出。第2部分主讲肠子的功能，它不仅仅只与消化食物有关，更与我们的心理健康息息相关。心理学中有一支称为认知神经科学的领域，从神经科学的视角解读大脑认知的功能，探讨心智和大脑的关系。在看过第2章之后，我对人类的自由意志都产生了怀疑。作者总结道，肠子不仅能影响我们的情绪，在我们做决策时参与一定的决策工作，还可能影响到我们的日常行为。血清素被誉为幸福荷尔蒙，肠道细胞负责生成 95% 的血清素。可想而知，如果肠道里血清素的作用被改变了，大脑由于缺乏相应的激素，而变得郁郁寡欢，所以可能一些人生活中一切正常，但还是会突然陷入严重的抑郁情绪。为了不让压力激素过度影响我们的肠子，请好好享受食物的馈赠。第3部分，喧闹的微生物世界。了解自己，就要认识那些我们身上的小朋友们，细菌、寄生虫。因为健康的元凶是坏细菌和寄生虫。在了解它们的生存法则后，
作者提醒大家注意避免过度生食，如生鸡蛋，毕竟沙门氏菌引发的食物中毒很不好玩。几条健康 tips 还是值得借鉴的：一、使用塑胶切菜板；二、所有和生肉、鸡蛋可接触过的东西都要用热水彻底冲洗前净；三、肉类和蛋类煮透后再吃。日常做到稀释、烘、前、高温清洁即可。当然大可不必风声鹤唳、草木皆兵，毕竟我们的肠子里还有大量的有益菌。这让我想到多年前听过的笑话：移民家长带住自家体弱多病的孩子回中国过年，在大陆胡吃海塞1个月之后，再回到国外，身体倍儿棒，吃妈妈香。本来这是一则黑中国食品安全的段子，但是不得不说，也许就是中华饮食丰富的品种和烹饪方式，锻炼出了一个更强大的肠道内环境，提高了免疫力。对于抗生素的介绍，让我再次感慨消费者的不易。为了提高禽畜的存活率，饲养者大量使用抗生素，使得那些廉价肉里含有各种抗药性的细菌。我们打不过抗药性的细菌，只能躲。所以，为了肠子长期的安宁，多花点钱买有机肉是个值得考虑的选择。其他关于益生菌与益生元补充的话题，也让我受益颇多。我们不仅要吃得好，也要拉得好。一、多吃膳食纤维，果肉里含有丰富的水溶性纤维，可以帮助食物消化得更好。二、多喝水。三、不要憋便便，有便意就去厕所蹲，立刻马上。四、补充益生菌和益生元。五、作者说散步不一定管用，只有高强度的运动才能对肠道蠕动起到一定的促进作用。哈哈，胖叔练叶子老师超慢跑后都会有便意，排泄的也挺前劲的，这可以提供给大家参考。胖叔，书里面有哪些内容你印象比较深刻呢？胖叔整理了几点提供大家参考，建议大家还是去买书来阅读。腰肠道会向大脑的某个区域发出信号，使病人感到不舒服，但由于肠道上无神经，所以无法感知是肠道出了问题。若某段时间觉得自己很不对劲，可以考虑去医院检查下肠道健康。二、产后的便秘通常由产中肛门附近的内外括约肌神经元被损坏有关，可尝试生物反馈疗法医治。当然了，时间久了也会自行治愈。三、盲肠炎引起疼痛时，可用手按肚脐左侧，使左侧腹腔中的保护液挤压到盲肠位置，可以减轻痛感，同时需及时去医院治疗。四、坏的油脂无法像血液中的毒素一样会通过肝脏分解，它们会直接被泵送至心脏，故尽量减少吃地沟油类食品，它们真的很不健康。另外，家中可买正宗的冷榨橄榄油拌凉菜吃，它们对心脏和血管很有好处，还有一定的分解体内坏油脂的功效。五、谷物和豆类同食，如腊八粥或豆沙包，可以满足人体所需的各种氨基酸。六、2次进食间最好间隔5个小时，期间不要吃任何东西。该种饮食方式可以让肠道即位，有时间打扫残存在其中的毒素及食物残渣。七、上半身抬高30度的卧位，对心脏循环系统很有好处。八、按摩内关穴或食用生姜，可以缓解恶心和呕吐的症状。九、坐在马桶上时，在脚下垫一个小凳子，可以使肠道处于最利于排便的形状，能够有效避免1号现象。当出现便秘情况时，们可以试试蹲式秋千。10、山梨糖醇有慢性泻药功效，外出旅游因环境改变造成便秘时，可以买些含山梨糖醇的饮料或腌制品，缓解便秘症状。11、所有和生肉、鸡蛋可接触过的东西都要用热水彻底冲洗，因其上经常含有沙门氏菌，若误食会造成腹泻和呕吐。12、红肉易积聚在肠道末端产生毒素，破坏肠道菌落平衡，而瓜果蔬菜含有丰富的益生元，可以为肠道细菌功能，所以平时应该少吃红肉，多吃含膳食纤维多的食品。最后，胖叔小结一下，我们喜欢听有趣的事，看有趣的人。这本书把看似沉默的肠子写得活灵活现。不得不说，这是科学的力量，也是文学及艺术的力量。二者结合，让我们的生活更精彩。科学让人严谨，文学让人浪漫，重口味让人感觉真实。胖叔随便讲，大家随便听。喜欢胖叔讲的好书，记得点喜欢及订阅小铃铛哟。